大家好，今天咱们来聊一个，几乎所有学外语的朋友都会碰到的难题，是的，就是说，学外语啊，到底是应该先死磕那个语法规则，把基础打得特别牢，还是直接跳到真实的语言环境里，边用边学更管用？我们收到了你分享的资料，主要是一篇文章的节选，题目叫《语法与语境：平衡语言学习之道》，里面就讨论了这个事。对，这确实是个挺核心的问题。这资料里头啊，有两种观点，都挺典型的。一种就觉得，语法就是语言的根本，规则你都搞不懂，那你讲出来的话，可能到处是错，甚至别人都听不懂你想说啥。这个观点很有代表性。那也有人说，你看我几乎不看语法书，就是多听多说多读多看，沉浸在里面，照样能说得很溜，交流没问题。是，这种例子也不少。那就让人纠结了，到底哪条路更好，或者有没有可能找到一个中间地带，既学好规则又能用得活。这就是我们这次想跟你一起梳理的。这份材料其实就是想帮大家弄清楚几个关键点。比如语法它在整个学习过程里到底是个什么角色？是地基，还是只是个工具，或者说是到后面才需要精通的东西？对，什么时候我们该就是安安静静的研究一下规则，什么时候又该更大胆一点，去泡在语言里头去感受它。最关键的是，怎么把这两个听起来有点矛盾的东西，就是结构化的语法知识和那个活生生的语境应用，有效的给它结合起来。没错。那咱们今天就来好好的解剖一下这个话题。你可能会发现，答案呢，可能比要么这样要么那样要复杂的多，也更有意思。咱们先来看看那些觉得语法最重要，没有语法就不行的观点，到底有哪些道理？材料里首先就强调了语法的重要性，对吧？对，是的。文章一上来就用了个比喻，说语法是语言的骨架。这个比喻我记得。挺形象的，对吧？就是说，语法提供了一套规则，告诉你词语怎么组合起来变成有意义的句子。没有这个骨架撑着，语言可能就是一堆乱七八糟的词儿，很难表达复杂点儿的想法。的确，如果连最基本的语法概念，比如什么时态啊、语态啊、词的顺序啊，都搞不清楚，那可能稍微长一点儿、复杂一点儿的句子你就看不懂了，更别说自己去用了。我觉得这个特别有体会。刚学外语的时候，比如英语吧，那个主谓一致、动词变位什么的，搞不清楚，说出来的话确实就很别扭。是的，还容易让人误解。对，而且材料里还说，懂语法能帮你更精确的理解。你看东西或者听别人说话的时候，语法知识能帮你分析句子结构，抓住重点，不是瞎猜。它提供了一个分析的工具，而且文章还提到了一个特别实际的点儿，哪个？就是考试。对，考试。不管你想考咱们的汉语水平考试，就是 HSK， 还是英语的托福、雅思，或者像韩语的 TOPIK 什么的，语法一般都是一个挺重要的考察点。确实是。在这种评价你语言能力的地方，你能不能清楚准确的用语法规则，往往直接关系到你的分数。这很现实。当然，这不光是为了应付考试，某种程度上，它也是看你能不能规范的用这门语言的一个标志吧。对，而且资料里还说，掌握了语法规则，可能学起来更高效。他举了那个学中文的例子，我觉得特好。哪个？把字句吗？对，就是把字句、主语加把加宾语再加动词什么的。一旦你理解了这个结构是干嘛用的，比如强调怎么处置那个宾语，那你就能明白好多类似的句子，什么我把作业做完了，他把房间打扫干净了，是这个道理。这可比你死记硬背100个带把字的句子要快多了。你等于掌握了一个模式。对，抓住了规律就能举一反三，对自学的人来说帮助可能更大。
感觉学起来更有条理。这就是文章里说的语法像个地图或者框架。导航系统。对，有点像导航。你碰到新的语言现象，比如一个没见过的句式，或者挺复杂的从句，语法知识能帮你快速定位，知道这块是干嘛的，那块是干嘛的，它们什么关系。系统化了。是的，它帮你把知识系统化，而不是感觉总在学一堆零零碎碎的东西。但这儿就有个问题了，就像材料后面要讨论的。你拿着地图，理论路线都门儿清，就等于你能马上开车上路，还能应付各种实际路况吗？知道规则跟在那种高速自然的交流里灵活的用出来，好像还不是一回事儿。的确是这样，这就很自然地引出了文章讨论的另一个角度，就是说过于依赖语法，甚至可能反而让你说不流利了。对，这一点可能让有些特信奉语法就是王道的学习者有点意外，是有点反直觉。文章就强调说，语言这东西它本质上是用来沟通的嘛。为了传信息、表达感情、跟人打交道，它更像是一种活的技能，在不断变化的，而不是一套像数学公式那样能完全套用的死规矩。有道理。文章里提到一个现象，我觉得可能很多人都有同感。说说看。就是有些人吧，花了好多时间啃语法书，规则背得滚瓜烂熟，考试也能考高分。学霸型的。对，但一到真实对话，需要立马反应、马上说的时候，反而犹豫了，说的磕磕巴巴的，就是咱们常说的卡壳。这种情况太常见了。为什么呢？文章分析说，如果在学语言一开始就过分强调语法必须完全正确，特别怕犯错，那可能导致你在开口之前，脑子里就不停地检查语法。对，先想规则。这个过程就会大大拖慢你的反应速度，甚至因为怕说错，干脆就不说了。宁可不说，也不想出错。对，这种完美主义反而把你想表达的那个劲儿，还有说话的流畅度都给压下去了。是的，这个怕错心理确实是个大障碍。其实交流的时候，对方可能更关心你意思到了没，而不是你每个词儿用的都完美无缺。没错。文章还拿我们学母语来对比，你想想，我们小时候学说话，谁是先看语法书的？肯定没有，对吧？都是在大量的模仿，跟大人互动，自己瞎说，说错了被纠正，这个过程里自然就会了。在用中学。那个所谓的语表，就是对语言的直觉和感觉，就是这么来的。对，文章就觉得，如果太早、太多的强调死记硬背语法规则，可能会干扰甚至破坏这种很宝贵的语感的形成。有道理。太理性的去分析语言结构，有时候反而会让你失去语言本身那种自然的节奏和感觉。这个母语学习的例子确实很有说服力。它其实是在说，习得和学得可能不太一样。怎么说？我们习得母语更多是下意识的在情境里的，而我们学的外语语法往往是有意识的，基于规则的。明白了。文章接着就指出了一个更深的问题，就算你懂语法规则，也不代表你就能用好它，尤其是在那种快速自然的交流里面。对，资料里描述了一个场景，我觉得挺扎心的。是吗？就是说，一个人可能学了10几年语法，分析长难句头头是道，给别人讲语法都没问题。但是他去听母语者之间那种很快的、很随意的，可能还带点俚语省略或者不太标准的说法方式，反而听不懂，跟不上。这个现象很真实。这就是因为他的学习可能太集中在书面语、标准语和规则上了，缺少在真实多变的口语环境里大量的听和说的训练。就像文章打的那个比方，你知道游泳的所有理论、动作怎么分解都懂，但你从来没下过水，真掉水里可能还是游不起来。
知识到技能中间需要实践这个桥梁。对，所以就引出了一个值得我们思考的问题：为什么会出现这种理论很强、实践很弱的情况？文章就引导我们想，是不是在学的时候，我们不知不觉把重点过多的放在追求形式上的对，也就是语法规则，而相对忽略了沟通的效果，把意思说明白和效率说得流利。这个反思很重要。甚至更进一步说，对不少人来讲，反复去记那些抽象的、脱离了生动语境的语法条条框框，是不是一件挺枯燥的事儿？确实有点儿。那这种枯燥感会不会慢慢把你刚开始学语言的那股新鲜劲儿和热情给磨了？兴趣是最好的老师嘛。一旦没兴趣了，学习效果和能不能坚持下去，恐怕就得打个问号了。好了，咱们刚才聊了支持语法优先的理由，也谈了过度依赖语法的弊端，感觉就像天平两边都放了砝码。对，两方面都分析了一下。那面对这个情况，到底该咋办呢？好在这份材料没让我们一直纠结下去，它给出了一个挺明确也挺有建设性的方向，是的，就是寻求平衡。对，平衡。文章的核心观点就是，最好的路子往往不是非黑即白，而是要找到语法学习和语境应用之间那个恰当的点。这个平衡点的想法，确实是现在很多语言教育研究和实践都比较推崇的。关键是怎么去理解和做到这个平衡。怎么做呢？文章建议，语法要学，但要学得刚刚好，或者说要学得精。精怎么讲？就是说，优先去掌握那些对你理解和表达影响最大、用的最频繁的核心语法规则。抓重点。对，抓大放小。比如最基本的句型结构啊，几个关键的时态啊，常用的连词啊，这些。至于那些特别细碎的或者日常说话很少用到的复杂语法点，可以先放一放，不用一开始就陷进去。更重要的是，学习的重心应该放在用上面，让语法知识为你服务，帮助你更好的去实践，而不是反过来为了学语法而学语法。那具体操作上，文章有什么建议吗？有的，挺实用的。他提倡优先通过大量的可理解性输入来接触语言。可理解性输入，就是说，去看你真正感兴趣的剧啊、电影，听你觉得有意思的播客，或者真实的对话录音，读你喜欢的文章、书。从兴趣出发。对，在这个过程中，当你注意到某个句子结构、某种说法反复出现，让你觉得挺好奇，或者原来可以这么说，这个时候再去找对应的语法解释。先遇到问题，再找答案。没错，关键是要结合你碰到的这些活生生的真实的例子来理解和记语法规则。这样学到的语法是活的，是跟你接触到的语言内容连在一起的，不是那种孤零零的抽象的定义。这个方法听起来不错，实力驱动。对，把顺序调整了一下，从规则优先变成应用优先，规则辅助。文章甚至还给了一个大概的时间分配建议。什么比例？当然，这可能每个人不一样，只是个参考哈。他建议大概70%的学习时间用在听说读写的实际应用上，就是尽量泡在目标语言环境里。大部分时间在用。对，然后剩下大概30%的时间用来复习巩固语法知识点，或者专门解决你在用的时候碰到的语法难题。这个比例很明显是强调实践的重要性。我特别喜欢文章里提到的一个深化技巧，就是看电影、看书的时候，不光是看热闹，还要主动去留意那些你觉得很地道、很常用，或者结构上挺有特点的句子和表达。做个有心人，把这些语块，就是 chunks， 或者整个句子记下来，像集邮一样
攒起来，积累素材。然后试着在自己说话或者写东西的时候去模仿着用。文章觉得这样时间长了，很多语法规则就在你不知不觉中通过语感内化成你能力的一部分了。对，就像我们用母语一样，很自然，而不是每次说话前还得去脑子里翻语法书。是的，而且文章还特别强调了心态。心态，对，就是说，当你已经掌握了一些基础语法之后，就得大胆去用。不要怕犯错。对，千万别怕犯错。实际上，错误是你学习路上特别宝贵的朋友。朋友。是啊，你想，每次你犯错了，然后被纠正了，不管是自己发现的，还是别人告诉你的，这都是一次加深理解、巩固记忆的好机会啊。这么说有道理。在这种用中学、学中用的循环里，你的语法知识会越来越牢固，同时你的语感和流利度也会一起提高。关键就是别让那个对语法完美的过分追求拦住你迈出实践的第一步。好了，咱们聊了这么多，从你分享的这份关于语法和语境的材料里啊，确实是，梳理出了不少挺有价值的想法。是的，简单总结一下的话，核心意思好像不是说完全不掉语法，也不是说光靠感觉就行，关键在于怎么聪明地教导那个最适合你自己的学习风格和目标的，平衡点。确实是这样。这份材料最后想传达的信息，我感觉可以这么理解：语法它不是你学习路上的敌人，也不是什么障碍，你不用怕它，也不用完全抵触它。更准确地说，它应该像一个向导或者一张地图。地图的比喻又来了。对，在你探索语言这个新世界的时候，它能帮你理解结构，看清方向，让你表达得更准一些。但同时也要小心，别让对这张地图的过分依赖变成了捆住你手脚，让你不敢自由探索、不敢大胆表达的绳子或者紧箍咒。说得好，我们学语法的根本目的是为了能更好地明白别人想说什么，也能更准确、更自然、更有效地表达我们自己的想法和感情，对吧？对，是为了沟通，是为了让交流更顺畅，而不是为了考个高分，或者因为怕语法出错就不敢说话了。最理想的状态可能就是让你的语感在自然交流的时候带着你走，而语法知识呢，就像一个靠谱的后备军，在你需要确认、修改或者想更深入理解的时候，给你提供支持。这可能才是一条既能流利又能准确的、更自然也更高效的路。没错。那么，在咱们这次深入聊完之后，我们想留给你一个问题，你可以自己琢磨琢磨。回想一下你过去学语言的经历，或者看看你现在的学习方法。你以前是怎么看待语法学习的？是觉得它非学不可，还是觉得它特别枯燥，甚至有点不想碰？问问自己。听了咱们今天的讨论，你对语法在你整个语言学习过程中的角色和价值，有没有一些新的看法或者想法？它有没有可能从一个让你头疼的拦路虎，变成一个真正能帮你走得更远、更稳的登山杖呢？